会换季的时候咳嗽咳不停吗？今天教你3个穴道来改善这个症状。第一个是列缺穴，我们用虎口交错之后呢，用食指这边我们会摸到一个凹陷处的凹窝，这个就是列缺穴。第二个是天突穴，天突穴在我们的锁骨的中间，我们用指腹按压，定点的可以按10下。第三个是尺泽穴，它在我们这个轴横纹旁边外侧大概1指幅，或者是你可以直接提起来。在我们的大筋旁边，这个就是尺泽穴，我们可以稍微用指尖做按压。以上3个穴位你学会了吗？以后换季咳嗽，你就可以多按这个穴位哦。